大家好，我是厉害。电指数横屏这个选题不是我大舌头，是真的评测电指数。这个选题有很大的风险，就是要买的已经买了，买了的已经在吃灰了，吃灰了的可能现在正在刷盖泡面的梗了。但是没办法，劝说人再多也挡不住我们心中偶尔升腾而起阅读的冲动。万一买了之后就开始爱看书了呢？所以这一期电指数的横屏我们会讲清楚4件事情。国产电子书现在做到什么地步了？ Kindle 是不是最好的？我看出版书网文或者是文献资料应该怎么选，以及最重要的，到底要不要买电子书？我们的选品从600元到1500元，有 Kindle， 有背靠阅读 App 的小米跟掌阅，有一心只做阅读器的文石跟博阅，以及跨界的科大讯飞。更高价位的，要么跟 iPad 价位有点重合，要么就提升在工艺跟外观上。所以贫穷跟实用，让我们把这次的上限定在了1500块钱。大家放在一起应该说国产的厂家基本上都在 Kindle 基础上努力做出自己的特色。第一种尝试方向就跟手机一样，把边框变窄，比如掌阅、文石、科大讯飞，握持更轻松，视觉更好看。但对于电指数来说，边框变窄并不是一个工艺问题，更多的时候我们需要是一定边框作为手指的安全区。对于这一点理解最好的应该是 Kindle 的高端款，3边超薄，负责好看，但是握持这一侧仍然保留了安全区，所以这算是一种中性的改动。那第二就是在轻薄上努力。这几款6英寸的产品里国产电子书几乎都在150克以内，最轻薄的是科大讯飞的 R1， 比 Kindle 能轻上20克以上。在跟手机屏幕争夺时间的战争里，每轻1分就能多赢60秒。此外，接口上，国产电子书基本从1000元价位就开始普及了 Type C 了。那第3点呢，就是多彩跟材质。Kindle 的经典款有很多多彩的后盖，但延续了触感舒服的类肤材质。讯飞显然就想做得更吸引人，采用了更为明亮的配色，但材料也变成了非常容易沾染的亮面，所以这是一个负面改动。另外小米是唯一一个把下摆的 logo 改成了类似手机 Home 按键，但是说实话，在这么大的尺寸下 ，Home 键并不好按。看完产品我们把注意力放在显示本身，这是屏幕，这是 Kindle， 这是张纸。如果这么看，区别似乎不大，但是倾斜一点角度，屏幕的玻璃反射就露馅了。如果再倾斜一点，屏幕的亮度跟颜色都会改变。而电子书跟纸张一样，在任何角度下都没有衰减。电子书的第2大特点就是跟纸张一样的反射环境光，环境光越亮，显示就越清晰。环境光色温变化，它也会跟着一起改变。那手机屏幕因为是自发光，所以光一旦跟环境光不一样，就会有很明显的屏幕感。苹果在手机跟平板上引入了 True Tone 这个概念，模拟纸张自然反射的方式来去模拟纸的特性。和纸一样的可视角度反射显示，确实能让电子书接近纸的效果，但并不意味着它就更为护眼。毕竟我们上学的年代其实只有纸质书，没有手机玩，还是得到了一副眼镜作为奖励。对于护眼来说，用眼习惯远比是不是电子书更为重要。别看我们今天这么多款产品屏幕其实都来自一家中国台湾的元泰科技。很巧的是，它的母公司主业务也是造纸的，那都是一家，就不用拼人品抽奖了。那么它们显示效果有没有区别呢？当然有。首先是 PPI，600元的掌阅青春版跟讯飞 R1 都是212 PPI，Kindle 青春版从2012年开始就是167 PPI， 不忘初心。1000元左右的提升到300 PPI， 还有纯屏的屏幕。卖到1000元以上除了分辨率，还有其他的卖点，比如文石 POCO 3的配置高，科大讯飞 C1 是彩色墨水屏，小米跟博阅是更大的7.8英寸屏幕。我们跟纸张对比你会发现打印出来的 A4 纸清晰度甚至不如300 PPI 的电子书。但问题其实就变成了更便宜的167 PPI 跟212 PPI 够不够用？如果你平时看都是宋体这样的衬线字体那么两者表现都很差，观感就像看报纸一样。212 PPI 其实并没有比167 PPI 更好，两者文字边缘都会有明显的发虚。如果你已经在用这样入门电子书看的话，可以尝试更换笔画均匀的无衬线字体，阅读起来会更为轻松。同样是300 PPI 的中高档电子书，显示效果是不是就差不多了呢？千万别忽视背光。很多人都认为背光实际上解决是晚上看不看见的问题，没这么简单。
我们在室内光线弱一点的地方，电指书的显示效果就明显不如纸了。因为电指书的屏幕是灰色的，反射率不如白纸高。这个时候啊，电指书白色和黑色的反射率是30:3，那纸张是70:7左右。但是白纸的灰字明显要比灰纸黑字要好很多。这个时候啊，把电指书的背光打开，电指书的灰纸就会更加透白。当然，这个背光这个词并不准确，如果你仔细观察就可以发现，电指书的屏幕跟玻璃并不是完全贴合的。这个中间的结构啊，就像这个淘宝就能买到的一个导光板，是贴在屏幕上的。通过点亮屏幕，反射光线，就像把电指书拿到了更亮的光线下一样。这将大大改善白天光线不足时，电指书的灰底带来显示效果对比度降低的问题。我们测试每款电指书开灯之后的数据，包括亮度、色温、白点偏移等等。那其中亮度最高的是200尼特科大讯飞 R1，但实际对比上，它的光感并不好。不但整体发黄，剩下的颜色还不均匀。虽然它的色温是6200K，但是白点偏移了日光曲线，这点很可惜。电指书并不能简单的把背光灯本身的色温调到6500K 就可以了，它的光线是要反射屏幕之后，所以要保证反射之后的光源能达到6500K，这就要考虑到电指书本身材料的偏色问题。除了 Kindle 对这件事情理解很正确，数据几乎对在白点上，其他家都远不如 Kindle。那除了阅读灯啊，大家的显示效果的差距还体现在了系统的渲染能力上，比如看漫画，这效果最好的是 Kindle。文石、小米跟博越差不多，这几款颜色过渡的比较自然，字体清晰，观感最好。那其次是科大讯飞，最差的是掌阅。作为一款1000元价位300 PPI 的电指书，它显示图像就像蒙了一层毛玻璃一样，清晰度跟600元的212 PPI 的入门款差不多。大家都是同一个供应商，同样参数的屏幕，怎么就拉开这么大差别呢？这是一张黑白渐变的图片。这是用A4纸打出来的样子，都还能顺滑的过渡，但是当它显示在电子墨水屏上的时候，就会变成这样一段段的阶梯，总共有16级。这是因为电指书只能显色16种灰色，那如果调教的不好，就会像科大讯飞跟掌阅这样，掌阅的阶梯每个都不等宽，中间还出现了很多断层，看漫画的时候就像是一片灰白，浅色里都是底纹。那么表现最好的 Kindle 是什么样子呢？就像显示器跟打印纸一样顺滑过渡，几乎没有色阶跟断层。除了系统优化，其实尺寸对于漫画的影响很大。7.8英寸相比6英寸增加了70%的面积，已经非常接近32K 的漫画单行本。所以看漫画或者图片文档，应该首选的是 Kindle 或者更大屏的小米跟博越。漫画除了黑白，还有彩色。那彩色的电子墨水屏怎么样呢？科大讯飞 C1 啊，比同配置的贵了500。但是我们的建议是，千万别买彩色的。首先，实现彩色原理啊，是在黑白的电子墨水屏上加上一层彩色的滤光片。当需要显示彩色画面的时候，就由黑白的像素组成彩色的像素。听起来是不是很机智？分辨率一下从300 PPI 降到了100 PPI， 色彩饱和度很低，看什么漫画都像加了个滤镜。而且因为绿色片的存在，讯飞 C1 彩色的白色底反射率是普通款的1半。观感上就是屏幕更暗，而且明显发绿，还有消除不掉的底纹，所以1500块钱的旗舰显示效果真的不如600元的入门款。最后一个问题啊，各家资源做的怎么样？如果是出版书，我们统计了今年热门的出版书，版权最多的是亚马逊，其次是京东电子书，最少的是多看跟微信读书。那亚马逊的价格也是最低的。除了单本书的购买，我们还对比了每个平台的包月服务。亚马逊、多看、京东都只提供部分书库，只有微信读书的无限卡是全程免费读。所以找出版书的最佳路径是先上微信读书，再到亚马逊。微信读书的墨水屏版本除了掌阅以外都能用。看网文的话，虽然掌阅背后有百度文学，咪咕背后有中国移动，都是国内的头部的移动阅读 App。但是最全的还是手机上的 QQ 阅读、晋江常配和笔趣阁，所以最靠谱的方式就是电子书能安装这些 app， 比如小米、文石跟博越都是安卓系统。那有了资源，下一步就是如何传输到电子书上。这个表格里啊是有各家的传输方式，简单的说，有线连接 Kindle 最好，因为支持 Mac。那国产更多的是通过手机跟电脑 WiFi 传输到设备上。
小米跟科大讯飞还支持百度网盘传输。在观看 PDF， 尤其是扫描文件、裁切或者重新排列的功能很重要，可以极大的提升阅读体验。这2个功能都很实用，但是 Kindle 上都没有。国产电子书看 PDF 文档会更方便一些。在看比较大的 PDF 文档的时候呢 ，Kindle 用的是菲斯卡尔的单核处理器，只有512的内存，平时就很慢了。1000元级别的小米、文石还有博越这3家直接上了4核甚至8核的处理器，内存跟闪存翻了2倍。除了彻底解决日常使用的卡顿以外，更重要是开发了快速刷新模式。这是普通电子书默认的局部刷新模式，这是全刷新模式，这是快速刷新。在稍微降低一点画质、增加残影的情况下，快速刷新模式翻页的时候都不会闪屏。在这个模式下，你甚至可以像手机一样滑动浏览，甚至看个视频。这样的配置和系统会不会特别耗电呢？我们用自动翻页功能做了6个小时的续航测试没有 Kindle， 因为它不支持。文石的配置最高，系统功能也是最为丰富的，但是最终6个小时的续航时间仅耗电了8%。随后呢是掌阅青春版跟掌阅 A6， 小米会稍高一些。那开放安卓系统的博越果然很高，达到46%。比较夸张的是科大讯飞2款机型都达到64%和67%，而且剩余电量5%的时候就会强行关机。600元的价位都是212 ppi 非纯屏的屏幕，阅读文字足够，看漫画或者大尺寸的 PDF 就有点不够用了。Kindle 青春版的显示效果跟阅读灯是最好的。科大讯飞 R1 提供了越级的配置，比如纯屏的屏幕、Type-C 充电口和特色的听书功能，但是却没有做出超出水平线的体验，它的图像显示跟续航都是最差的。那1000元价位300 ppi 已经达到了视网膜的标准，是我们最为推荐的预算价位。这个价位主要升级了纯屏的屏幕，掌阅有冷暖阅读灯以及 Type-C 的充电口，但是和 Kindle 准确的背光还有漫画显示比起来，毫无疑问选 Kindle。1000元以上是旗舰款，基本都有了高配置跟开放安卓，那解决了卡顿跟闪屏的问题。彩色墨水屏也完全是个噱头，不建议考虑。要纠结的是，买一个外观配置跟系统功能和续航都是最强的6英寸国产顶配，还是要小米跟博越这种有一点短板，但是尺寸要大了很多的7.8英寸电子书。我们其实有很多理由来购买电子书，比如我花了这么多钱买电子书就可以多读书，电子书没有微信跟抖音，可以让我更专注。我不想用手机看书，是因为电子书更接近纸，看起来更舒服，能看更久的书。搬家不想买书，但是电子书可以更便携，等等理由。但是这里边你最应该分清楚的是，究竟什么才能鼓励你放下手机，打开一本书，认真的把它读完？是买了东西就一定要能赎回来的决心，还是看到读书的好友排名越来越高，了解你自己，寻找到可以最激励你的方式，远比弄清楚买哪一款电子书更重要。我们做这一期的初衷，也是希望能唤醒更多人对于阅读的渴望。欢迎大家把你们最近看到的好书发在弹幕上，欢迎大家在微博、微信、B 站、YouTube 搜索“先看评测”，关注我们。先看评测再下单，下期视频见。